You're the night sky, trying to make me see your stars. But the dark gets lonely. Now I see violet, I can feel silence. And the dark's all that I see. When your stars have burnt out and your heart makes no sound, I'll find violet in your eyes. You'll always be my night sky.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其实看见做地板简单，还需要大大小小的工具，比如说大的扎锯、切锯，那么在另外一个房间。那么这边小的工具，你比如说我给你看一下呢，做那个门边切边的，门那边，那还有磨平的、磨地面的，有些地方不平或找平，啊，还有这个机器，就是刚才就说了，做那个圆弧状的、椭圆形的楼梯口。楼梯扶手都要用到，那么大的这手锯什么，反正很多很多的大大小小的工具都需要用的比较顺手，这才能做的比较好。不是仅仅你一个小台锯，哎，一台手锯你就做地板了，那只能说业余的或者说不专业的，大家自己做着玩。那真正的要做好了不容易，还要各种各样的大大小小的工具配合起来，才能把一个地板完成。那这缝就很多，可以，这是整个二楼走廊，二楼走廊这一块是最难做的弧形状的。对。那么要把地板把它卡进去，那么卡进去呢，要所以用电锯，慢慢的缝，你看这个缝，全部把它搁进去。搁进以后，这个地板还可以插进去。你看现在对，否则的话你用小压锹肯定不可能的，也很难压不了的。那你现在我们全部用锯，这个用这个电锯，各种锯，这样完了以后，哦，这是圆弧状的。好，然后拿出来。这是个圆弧状。对，它里面是圆弧状的嘛。哦，你看画，你看画了，然后把它锯了以后，锯好啊，按进去，插进去它就是圆弧的，就是白。对，你看一下，这就搁那个边儿，收边儿，首先要把边儿处理好了。这是个楼梯的二楼走廊的地方，做工最难。我们要把里面把这地方切割下去，地板能弄进去。说这工作很重要，说这个准备工作做好了，这就省很多事情。这就所有的一圈切割完了，看大家看切的，这样地板可以卡进去，做起很漂亮，很平整。所以说做地板不是说，哎呀多少钱一尺，哎呀就多少什么材料多少钱，最重要是做的细节。你比如说我们所有的把楼梯，把地板卡在里面，要做很多准备工作。楼梯大家可以看到，你看全部切割完。准备工作很重要，做的细节很重要，不是说，哎，老是说啊多少钱一尺，多少钱能讲来讲去的价格，哎，包括地面，做之前所有地面要清的干干净净，这是最关键的，下面绝对没有粉尘，没有脏东西。你看，这就是地面还没清理过的，是两个截然不一样的。因为现在刚刚切割，看地面有点脏，看到切割地面，这个要做的收拾干干净净才开始。那么准备工作做好了以后，这个整个楼梯
都是一般最后做。那么这个整个做地板呢，起头很重要。你比如说这个工程是从主卧开始的，从主卧由里往外，有的地板有可能从由外往里，由里往外，由东往西，由什么由南往北的都不重要，重要是你觉得最终收口很重要，就是说从关键地方做。那么我这个看看，大家可以看是从这边开始的，主卧的最里面，哎，慢慢往上收口，是走，往一步步走到这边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到了门边了。现在开始收边收，那么收完以后，这个要出来，往外走出来，整个大面积出来，大家可以看到整个大面积。那么随做要清干净地面，因为刚才是整个的切割嘛，把地面清干净了，然后再铺，一定要把地面清干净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整个最终是要出来，从大面积从那个主卧出来以后，往这走，一直走，顺着走。然后我给大家演示一个，它是从主卧出来以后，到了走廊，从走廊出来以后，你看过渡到这个房间。全部没有过桥的，没有踢锚定的。从主卧出来，大家可以看这个最好的演示方式。主卧出来以后，连接到走廊，2楼走廊，2楼走廊之后直接过渡到这个房间。从走廊出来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，顺着这个房间，每个房间都是走进去的，没有中间没有一个踢锚定，没有一个过桥，整个房子2楼全部走廊房间连成一片。那这就是刚才我们切的小条，看见吗？我给大家做一个全景的展示，就是从起初很重要。这次起初我们从主卧开始，你看主卧已经快要做完了，从主卧做完以后，过渡到走廊，2楼走廊过渡，大家开始随我镜头，马上过渡到这个房间，这个房间再往后走，哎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房间全部都是，我这么看，全部都是没有过桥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从主卧开始铺，过渡到走廊，这边个房间，这边房间，哎，我后面还有2个房间，所以个走廊过渡出来，也就是说这个整个一个完整的，没有过桥，做起来又漂亮又平整。所以起初很重要，每一个房子是不一样。至于铺地板，你说怎么铺，怎么过渡，其实这个很简单，关键细节处理。你比如说这个地方到了门边了，你看，那么期间的下面门边一定要切割掉。最难的就是边和角的处理。你比如说现在师傅现在在这个地方，他要反复的测量。Silence is so loud when you go. I just stay dancing with my shadow all day. Watch the time. I can't find the point where our two pass the line. But you're the night sky. I'm trying to see your stars. 这边就结束了嘛，这肯定没问题了。对。看，这是最终这个门边的处理，这很麻烦。这个时候可以用不如挂来处理。稍微还有点缝隙，你看师傅在处理。你看现在这个门边，你看处理就很好，全部卡进去了。那么这边到对角线可以压住嘛？你看这个边角处理缝隙，你看这是到了。关于门边的处理，你肯定要把切掉，切的时候一定要放一块地板。哎，这就是放地板的高度，就是说你按照这个高度来切。垫上块底垫，垫上块地板，按照这个高度来切。下面就把它切掉。
这样地板才能坐下去。那么以前地毯的时候，这个门边门的底部都不切的。 Always be my night sky. 如何做这个最难的一块？哎，门边怎么过？最终留这一块缝隙，然后这是踢锚钉，要压住这个地方的，跟这个跟那个地砖的一个过桥嘛，踢锚钉嘛，然后这个地方都是切割完进去的。那么这个还没做。 这个完整都好铺，所以铺地板的过程很容易，但是就边和角的处理以及大面的，哎，你看，这又开始到这个地方肯定要切割了，量好尺寸。 You'll always be my night 当然， sky. 扫和吸尘都是一个道理，可以用吸尘器全部吸完了，干干净净，也可以清理干净，都可以把地面，就是你铺底垫之前，一定地面要干净。这个做地板的一个职业道德问题，你不可以把脏东西铺到底垫里面。一旦铺到底垫里面以后，你铺完地板一走，粉尘会上来。 那么切割的时候肯定是要反着来量，大家这个你做的时候，真正做地板你就知道了，哎，你要反着量，然后你切割，这样你回来是很正确的。 You'll always be my 中板的 night 首先要把缝对 sky. 齐了，对齐，把这个缝对齐就好做了。先把这个对齐，再往前。至于这工具，你一定要齐全。里边这一块塑料的，那么各种 blue bar 大家都知道，大家都常用的 blue bar， 哎，边角的要做的时候用 blue bar， 这种大大小小 blue bar， 就钩边要。 重复一遍整个做地板的一个流程。首先，你要把地毯起掉。起地毯的过程，我视频当中也出现了。那么起地毯如何起掉地毯？起完地毯以后，一些做准备工作。你比如说，把楼梯割掉，因为楼梯的那些多余那部分一定要割掉。然后2楼走廊这些，哎，扶手这个地方你要把它割掉。 处理一下，当然门边需要每到做到一个门边，你看这是没有切割的门边，地板肯定进不去，那你要割掉，然后做些准备工作做好了，然后铺大面非常非常简单，大面是很简单的，但是最主要是边和角，比如说涉及到这些边和角，那边面角要处理。哎，你比如说这个地方我涉及到这边。 地暖在这个地方，那我就很危险。我做的时候怎么处理，这是完全师傅们要考虑到的。竟然这个所有的地热出口，在每个 closet 就是衣橱里面都有，你要处理好它，是吧？这是大面的，这是还没做的，大面好处理，一步步的来。那么地板每做一步，你要考虑清楚了，下步怎么做。 起头很重要，我说这个流程嘛，说你起头的时候，那我这个起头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师傅是从主卧开始起的，哎，主卧从主卧这个地方咔咔咔过来的，然后主卧出来以后就是楼梯，楼梯以后走廊啊，出来以后就是主卧出来走廊，走廊是2号房、3号房，哎，后面我就直接啊，我倒着走，哎，大家可以看到，一起铺过来，一起铺过来。 整个是大面都是没有一点接缝的，没有踢锚钉的，没有过桥的，这样显得很漂亮。这种房子，可以随着我的镜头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基本上主卧铺完了，整个我起头是从主卧开始出来的，哎，把门可以开开。整个主卧铺完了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，马上到了这个门边了。
门边是完整的一个整板出来的，没有过桥。完了以后，大家镜头可以看到，从这出，哎，直接走廊，可以看到过渡到走廊，完整的过桥，你看没有过桥。哎，我在这个角度上可以看到，那么这个主卧出来以后，马上大家可以看到，主卧出来以后，走廊所有都是一个整片出去的，没有过桥。这个难度在于这个走廊，这个圆弧状的走廊很难做。那么这个如果估价的时候，如果你没有考虑到这个走廊的这个做工难度，那你可能做起来就可能这个工程就有点亏。那这个走廊这个完全这个不能按照面积来计算，因为他说的工时特别多。啊，最后一块了，哎，我们再看，这就是师傅最后一块了，这个主卧就完成了。哦，还有小边，还有最后的小边了。完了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哎，当然地板一个整个完成，很漂亮的。地板做完了是肯定是很漂亮，很漂亮。新房子嘛，新地板它就好看了。你看，这就开始处理门边了。大家看，门边处理了。我为什么反复给大家强调一下，这个楼梯和旋转楼梯和走廊很关键，很关键的。这个时候费了我们的工时，远远比铺一个房间的工时多了。大家想没想着，你做一个工程，做一个地板。最主要要考虑到从哪里开始很重要。我这个全面这个全景展示，你也看出来，我之所以从主卧开始，这是有师傅们考。就说你一定要有个工程从哪里起头开始。再给大家看一下，那么这个比较完整的从主卧，大家可以看到，从主卧开始起铺，主卧的铺，你看，主卧了是铺进去嘛？哎，这主卧往里铺，大家看，主卧里铺进去，那么然后呢，顺着主卧往外走，楼梯进脚用了，做完了，然后楼梯完了以后再做楼梯，从这个地方顺楼梯做下去，然后主卧出来以后，哎，大家可以看到。从主卧出来以后，大家看到啊，镜头追录啊，主卧出来以后转上，所以呢，主卧大家可以看到，主卧这个大门的两个收口很关键，这样才能漂亮，要收进去。然后大家再看，随着主卧进来以后，哎，这就是我说的最难的，就是这个椭圆形的2楼的扶手这个地方，你看，全部地板大家可以看到抠进去。全部做到地里面，全部做进去了，啊，地板全部抠进去了，然后再看从主卧出来的走廊，顺着这是第二个房间，啊，收口进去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全部收口，没有过桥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再把镜头反着给它拍一下，可以看到。这是第二个房间铺进去，所有的哎，在镜头反转过来可以看啊，可以看啊，楼梯的进角，走廊进角，然后主卧，整个浑然一体，这是最关键的。哎，不管你业余水平，大家自己铺着玩可以，但真正的要专业，你要做出来专业的水平来，就是一天。就做那么点活，大家做出专业水平来。看，完了之后再往下就做楼梯了，看看。大家看这个收边，这是扶手的收边，你看进去了，全部卡在里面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块块从那边一个整板铺过来，
然后到头上有几个小头嘛，然后依次量好尺寸去隔壁和外面把它切完板子，哎，直接一下子几块板子一起切嘛，不用一次次跑，一块板子切一次，一块板子太累，这样4、5块板子一起切完。你看刚才的选板子选来选去，就是为了把这缝隙要错开，每个缝隙之间要错开，所以说起头的第一块板子。你看，这是第一块板子，大家可以看，第一块板子是中板，那么下面在起头的时候，那么它要考虑到后面这块头，那么正好是一块一块往下，一块一块并排过来，起头起过来。那么刚才师傅选的几块板都不合适，就是这就为了减少浪费，就是整个地板做完了，你几乎剩下，你像这个房子是2000尺的房子，2000尺的地板。之后大家可以看到，正好阶梯状的往这排。其实刚才为什么找这块废料，就想最终形成这么一个角度。哎，大家你看这3排往下走下来，一座做3排啊。你看，始终最后3个板子形成这个梯状，3个板子。哎，需要切割了。那么师傅一次性把3块需要割的地方，3个板子依次量好尺寸，到外面去割完，然后依次回来组装。这就是刚才一次性量了3个尺寸切好了，哎，3个尺寸量好了就量好了，到外面割完了，再回来一次性组装3个，这一座做3排。给大家拍一下整个2楼，包括主卧，还有走廊，关键是楼梯扶手的地方做完的效果。每个房间的平口、收口，关键要看细节。你看收口，每个你看收口啊，楼梯这个圆弧状的收口，大家看。然后到每个房间的收口，这是没做完地脚线的效果啊，看到了，整个房子全做完了，包括大家可以看到的细节哈，衣柜、衣橱下面细节。做地板水平高低就在于这个，看看做这个门的门框下面的收口地脚线啊，衣橱里面看收口，还有这个跟厕所的交叉口，这是还没做剃毛钉的效果。对面，我们再返回去看一下效果哈，整体效果。给大家完整展示一下，这就是做完的整个楼下的效果。什么叫细节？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全部进到里面去，然后这个墙的这叫墙裙，这么复杂情况下把这地脚线起掉，然后再恢复。这个走廊是最困难的，还不破坏墙裙，也不破坏楼梯。楼梯扶手大家可以看到，整个全景，这就是做完的整个效果。